背實在太好，坐着火箭到天外，一起飛遠去，小愛因斯坦。踏進艙，歷險需要準備，找找新世界，小愛因斯坦。要與你試試升空，開始數了。5、4、3、2、1，我與你去飛天，一起出發。動伴實在太好，坐着火箭到天外，一起飛遠去，小愛因斯坦。踏進艙，歷險需要準備，找找新世界，小愛因斯坦，一齊出發，小愛因斯坦，與埋你，Little Einstein，小愛因斯坦。OK， 我哋開始啦，準備好啦。呢一集係小熊門口的寶藏。周品